晨曼风色调怎么调？照片打开进 PS， 我们可以先调整一下色温，色温往左来一点点，加曝光，调对比，降高光，加阴影，加白色，降黑色。进入 PS， 我们可以点击通道混合器，我们选择输出通道为蓝色，把蓝色里面的蓝改成50，绿色改成50。通过这种方法，我们让整个照片减少部分黄啊，让颜色看得更加的统一。添加色相饱和度，找到拓展工具，点击我们树叶的颜色，然后我们可以调整色相，色相稍微往右来一点，把下边这个扩展一下。接下来点击我们皮肤，皮肤色相稍微往右来一点，还是扩展一下。扩展完毕，你可以让整个照片调色就会更加的干净，不容易出现断层。接下来我们可以 Ctrl+Alt 加2快速全体高光，添加曲线，把曲线适当提亮。 Ctrl+Alt 加2快速全体高光，添加曲线，混合模式改成正面叠底。 Ctrl+D 编组，添加蒙版，把高光选出来压暗，让整个照片层次更油润，类似于德味的这种效果。添加可点颜色，把它放到所有图层上方，找到黑色里面减轻，减少一点黄。中性色，中性色主要控制肤色，这里面我们可以减轻，加一点黄，哎，这感觉就出来了。白色，白色我们可以减少一点黄，减少一点黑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前后对比，调整之前，调整之后。如果喜欢我的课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关注我，私信领取这张练习素材。